警方增援部队到清晨陆续到场驱赶同拘捕示威者。何海玲报道。示威者到了天光仍然在旺角内街四处流窜，范围推进至豉油街一带。警方调动快速应变部队，全副武装到场增援。示威者再次冲击警方防线，竟然驱赶示威者，将多名示威者制服在地上，拘捕多日。有示威者被捕时头部流血。警察的录影机都会影到你的违法行为，你必须立即停止。警方在现场广播，指示威者的行为已经扰乱社会秩序。警方人手比通宵时多好多。在豉油街十字路口筑起多重人墙。驱赶示威者离开，部分示威者向瓦街老街四散，由示威者用灭火筒喷向警员。现场持续有零星的冲突。到了早上八点几，示威者陆续散去，警方继续封锁现场，派出警犬协助调查。 Now TV 记者何海玲报道。